我这次是真上到骨头了，提前肯定过不去了。后面能不能在下饭站待着，都不一定了。你别这样啊，老林！你要干不了了，特勤站怎么办？我们怎么办？干了这么多年了，退就退了吧。 但是我唯独有一点放不下，我放不下我们特勤站，我们是一个集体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是最需要团结的工作，在这个站里，不管是楼民也好，还是其他人也好，真的不要再闹了，我们经不起这么闹，知道吧？我们一定要。 拧成一股绳，团结的像钢铁一样才行。老刘，后面我如果不在站里，你答应我，我答应你，一定要照顾好兄弟们。我还是不放心，老刘，你发誓。 不能再闹了，我发誓，我刘如意如果做不到，一辈子找不到女朋友。好兄弟，九床，没什么大事啊，稍微有些浮肿，拿着单子开点药，休息几天就好了。没事吗？啊，你看看片子，别给我误诊了。你看，骨头没事吗？ 你赢了是不是？你怎么能抽狠狠也信了？我气死你了！疼疼还是疼的，你轻点下手。啊！对不起啊，我来晚了。怎么了？你以后不能再生源了是吧？不会的，不会的。 早知道你眼睛这么好，就让你去试镜了。真的，我真的痛。你怎么了？我初中被砸了一下。你是不是傻呀？腰伤了还来接我？那当然要接你啊。快下。干嘛？你要开车？哦。 我和于副站长打过电话了，你这两天就在家好好休息，不要去站里了。行。你不是答应过我的吗？你要是真出事了，我怎么办？没事儿，这点小伤几天就好了。那要是今天不见面，你是不是就不告诉我了？那怎么可能呀？不会的，放心啊。 别生气了，没事儿。我跟你说一件事情。你说。我要去拍戏了。那不是好事吗？好什么好呀？咱们就见不到面了。要多久？几个月吧。那万一我想你了怎么办？那万一咱们吵架了、难过了怎么办？怎么会吵架呢？ 我哄着你，你怎么哄？你又不在我身边。我们可以每天都打视频电话呀。视频跟真人能一样吗？这看不见摸不着的。这样，我只要有假期。你哪有假期？总会有。你怎么保证？而且万一你又像今天这样受伤了也不告诉我，那谁照顾你啊？ 疼吗？疼，疼就对了。
行了，记得吃早饭，我先去站里了。注意休息，注意身体。放心吧。